大家好，我是谢时摄影器材 Oliver， 今天我要来跟大家介绍我们新进的两款 Pocket 的萤幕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可以看到的是这一款 Pocket 5寸的萤幕。那这一款萤幕呢，最大的特色有几个地方。第一个是它是触碰萤幕，那触碰的好处是我们可以像滑手机一样去把它放大它的画面，然后去移动，那看方便。看我们对焦的部分是不是有对到焦，哦，那这样子的话去方便我们做使用。那另外呢，就是它一样可以用触碰的方式去把我们的方旋键给找出来。那我们可以去直接用点的方式去开关我们的方旋，那而不需要用到上面的这一个方旋钮，非常的方便。它这个地方它可以去设定它的 HDR 的萤幕。哦，就是说假设我现在拍一个这个亮部的地方的时候，然后我现在把它打开，哦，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地方会去显示它 HDR 的状态， OK， 让你的就是细节可以看到更多七寸的萤幕。那七寸萤幕呢，这一台它有特别强调它是高亮度的萤幕，因为面板技术的提升，那现在只要调升亮度的话，它就可以直接在户外大太阳的情况下，就是可以去很清楚的看到我们的萤幕画面。那这一个亮度呢，可以高达1200尼特，好，非常的亮。那大家可以就是轻易的在户外使用。这一个后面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虽然有两个电池插槽。但是呢，它的意思不是说一定需要用两个电池才可以供电。那它最大的好处是可以让我们有不断电的工作使用经验。意思是说，我们现在如果这一颗电池已经快要没电了，我们可以立刻的先替换上一颗有电的电池，把它接上去之后呢，我们再把这一个电池拔掉。那我同时，我就可以依然继续的我的拍摄工作。另外呢，在这个地方就是大家可以看到，我现在其实是用串接的方式，好，去做萤幕的介绍。五寸或者是七寸，它的这一个后面，大家都可以看到它有 HDMI in out 的这一个孔。同样的，它这一个的设计呢，它一样就是在这个里面已经有设置了可以套 LUT 的设定。好，那一样的就是我们可以去看说我们如果后置的需求颜色，那我们可以直接在这边去做判断。那目前这两款萤幕呢，在谢时都已经上架了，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呢，可以来谢时参观选购。谢谢大家。